群众采食最多的呢，就是这种密褶红菇。密褶红菇呢，分布十分广泛，很多地方的群众都会采食它。它的伞盖颜色呢，幼嫩的时候是白色，慢慢的会变成土褐色、褐色。菌感是白色的，菌褶十分细密，菌肉受伤以后呢，先变成酒红色，慢慢变成黑色。这种就是可食的密褶红菇。这是我在野外采到的密褶红菇的情况。好，来看一下下面是我在野外采到的亚西褶红菇的样子。它的菌褶呢相对比较稀，菌肉呢划伤以后只会变红色，不会变黑。看一下这里就很明显了。再来看一下这几朵，同样也是亚西褶红菇，很明显啊，这些是变成红色以后不会变黑的。我把它划伤以后放在地上差不多1个小时了，也没有变黑呀，就是这种红颜色。这种亚西褶红菇呢，它生长的地方经常是和密褶红菇在一起的，所以说很多群众就会把它也当作火炭菌一起采了。文山市周边乡镇呢，有很多地方都会卖野生菌，我们随机抽看一个小市场，看看怎么样啊？这是蓝黄红菇，没问题，你看不错。这个呢就是密褶红菇，也就是火炭菌。这一兜也是蓝黄红菇，没问题。蓝黄红菇没问题，也是蓝黄红菇。这个是黄乃姜，这个是蓝黄红菇，这个是美味牛肝菌，那一个是青头菌。好，看一下这一栏，这个不是亚西褶红菇就是西褶红菇了。因为菌体没有受伤，也没有发现会不会变黑，所以不好确定。但是一兜的都没有发现变黑色，这个就很危险了。大家购买火炭菌的时候就要千万小心了，切记不要买这种西褶红菇。西褶红菇有毒，亚西褶红菇忌毒啊，所以说一定要注意了。好的，我们继续往下看，这就是密褶红菇，这个呢并不是大红菇啊，所以说购买的时候要仔细看了。这个呢是乃姜菌，这个是黄赖头，可以。好，再往前面走，这个红菇可以，这个是味道比较好的。你看这一边一路的过来都是这种密褶红菇啊，这一朵呢是牛肝菌，没有问题的。再往下面看，也是密褶红菇很多啊，其他杂菌也有。这里呢，我再次提醒各位朋友，就是在市场上买这种野生菌呢，也是一定要看清问准了。不熟悉的野生菌呢，千万不要采买，特别是火炭菌类的，一定要注意啊。刚才那一兜西褶红菇呢，我已经把它买了，然后呢把它丢了。好的，视频就到这里喽，拜拜。
拍身，拍身，会，哎呦，好好好，睡。